我看了看周围，是一座豪华的大别墅映入眼帘，我才确信我重生了。上辈子不知真相的我，自愿去做养女的陪衬，甚至是舔狗，却没有人会相信他是一个绿茶。只要他娇滴滴的喊哥哥，那些男的就会为了他赴汤蹈火。可我不会那么傻了，看住周围大概只有养女的厕所一样大的房间，心里啧啧称奇。怎么知道到底是怎样？刚回来的我不选2楼的大房间，选了这个破烂房间。我的父母也是一个神奇的，不听自己亲生女儿，去听一个养女的。这一家人可真是死。在楼下的人除了养女，其他人都听到了我的心声，纷纷愣着看住在场的人，最后目光放在了保姆房，也就是我的房间。